Hello， 大家午安，我是张哲森，现在是2020年10月24号下午4点啊、哦，我现在人在师大附中校门。好，这些是我们班的同学，651班的同学。然后我们现在要回附中，要那个回到附中的校园去逛了哈、哦。我把镜头切回来，把镜头切回来。来，校名从右到左哈、哦，国立台湾师范大学附属高级中学。那今天是啊，这样子才感觉今天有很多人来啊。没有没有，刚刚不是有一群人吗？已经进去了。你有没有拍了？我没有拍到。拍哦。哎，你们那么快要进去？好好好。签到签到。是什么？打勾吗？还是？打勾就可以了。好，让我量一下额头哈。好，量额温。好，量额温就可以。好，谢谢。好 ，OK， 谢谢。哦，今天会还没有讲到哈，今天会回来附中是因为今天是我们这一届哈，第50届，1990年毕业，第50届的。附中校友的30回复活动哈，也就是说毕业30年后再次回到附中的一个全届同学的同学会哈。那原本是在今年的4月11号，就校庆的隔天哈，那一天要办这个活动，结果因为这一次今年疫情的关系哈，校庆也没办了，然后我们的30回复活动也延期。那最后就延到今天10月24号哈。那我们待会不是？那你怎么让他们都跑掉了？你不是要带队吗？不是。然后我们今天晚上是要去聚餐，会有一个餐会。那就在餐会之前哦，我们就安排4点的时候，校友们，我们这一届的同学们就会先。约在附中这里一起进来看附中校园哈。那因为今天之前还有一个考试，可以看一下啊，这边有一个今天有一个什么多益英语测验的考试，到刚刚三点多才结束哈，所以校方就是要请我们4点之后才能再进校园来哈。好。看一下校园，这边是西楼，画面前面是西楼，然后转过来是南楼，南楼是至善楼，南楼是我们高一的时候会在这边上课，然后转过来这边是东楼，哇，现在都被树挡到了，然后过来这边是中正楼哦，我们在读书的时候，在读附中的时候还没有。墙面上还没有这个火凤凰的马赛克，中正楼是高二的学生就会到这边来上课，然后我们经过穿堂再过去新北楼，新北楼是高三的学生到新北楼，也就是在最里面的一栋大楼，比较不会去受到新一路上的来往的车辆的吵杂声所影响。好，我们可以看到啊，上面是我们的校训哈，人道、健康、科学、民主、爱国。然后这边有，也是我们这一届的同学哦，啊，这边去。哇，带着当年的那个班卡哦，665班的同学。好，来，来，要不是一般的话，我想的都不是啊。
你们班来最多人，那我有很好意思，我给你们合拍一下。太多人，太多人，我们班没有来最多人，六六六跟六六九人比较多。你们班来来到校园，你们班最多。很好的，哎，小薇你好脏嘞，还记得哦。我再传到群里给大家。谢谢。我给你走到这，你不要害我到时候当模。不会啦。好，我继续往前走啊。过了新北楼之后，哦，新北楼，它正式名称是新民楼。过了新北楼之后，就是我们的旧北楼啦。哦，就原本最早的北楼，就后面这一栋，听说可能会被拆掉哈。然后不晓得下次校庆回来的时候他还在不在，我们先来看一下哈。那目前这个新北楼是有一些社团的办公室会在这里哦。我记得以前这里还有理发厅，不晓得他还在不在。这个是我们旧北楼。然后我们过了旧北楼之后，就到达我们的操场了。看看啊，这边还有好像有一面是让人家练舞的这个镜子。Hello， 这样子就可以哎顺便入镜了。OK， 这一面有些社团啊活动要练习跳舞，这是以前我们在读附中的时候还没有这一面镜子墙哈。那我们过了这个北楼以后就是操场，现在这边有篮球场，还有这个操场在这边在做什么，在施工啊， PU 跑道， PU 跑道的施工。然后前面那个是以前有游泳池，还有旧的国中部，现在都拆掉了哈。啊，旁边应该是延平中学，然后啊这边是图书馆，然后新的国中部在那个西楼后面那边那个方向那里有一个新的国中部的建筑。哦，这边就是操场啊，走到这里就会想到。以前后门就出去就仁爱路空军总部那里，后门有个蛋饼博。哦，我们这一代的还有，可能在之前十届的应该都会有印象哈、哦。蛋饼博在这边卖了非常久的蛋饼，那他也离开我们好很多年的哦，就是他都在后门的那个地方，后门外面，然后我们肚子饿啊，下课时间。或者是快要放学的时候啊，因为后面还有社团活动，那会见到后门这边来，会跟蛋饼博买蛋饼。啊，这个是应该是啊，这是司令台，这也是新的吧？我在读书的时候应该没有这个。我以前比较有印象是旁边司令台旁边那个是音乐班上课的地方哦，音乐班的教室。然后几年前。的那个什么唱校歌活动啊，万人校歌活动，就主舞台就是在这个附中的司令台哈、哦。那我记得那一年来还遇到刘志恩学妹哈、哦，如今想起来还蛮感慨的。好，然后这是这边就是附中的司令台，然后再过来这里有演奏厅，那也就是音乐班上课的。地方还有他们表演演出的啊、哦，这个叫乐教馆。现在操场旁边多了很多的建筑物哈、哦，还有像那栋听说是旅馆吗？还是
微型豪宅哈，就刚好紧邻着我们的学校的操场哈。然后现在画面中间这一栋，还蛮特别的。然后后面可以看到台北101。哦，这也是我们在读附中的时候，30年前还没有的建筑物哈。操场上怎么这么多草啊？这个跟我印象中的操场完全不一样哦，中间怎么是好像一片草原一样？哎，这个草还不是普通的高度哎，这些草哈长得蛮长的，就像我们去阳明山的擎天岗那种一片草原的那个模样哈。然后旁边这个跑道社现在还在施工中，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这一届的同学的参观群已经来到了这个操场边了哈，过去看一下。图书馆现在不晓得能不能进去哈，今天礼拜六，也没有看到穿着制服的学弟妹了哈。哎，可能他们是有来打球了，今天不需要上课的日子。连图书馆前面都有一堆，好像在改建的感觉，懒得走过去了。把镜头拉近哈，好像也是有工程在进行啊，整个校园感觉都是工程，到处都有工程。好久没回来了，然后也没有很久啦，几年吧，但总觉得这次回来跟上次又有很大的不同。啊，今天可以拍得到蓝天哈，感觉就很好。云有一点多，不过我外是可以，还是可以看得到蓝色的天空哦。好，那我们去看一下旁边的教室哈、哦。其实我还蛮怀念西楼那边的，我们以前社团办公室就在那边。西楼会，因为以前4点下课之后就没有马上回家，我都会去社团。我那时候是附中人社哦，附中人社就是有编一份报纸，一学期有2张的叫做附中人的刊物，那就是会报道学校里面的一些事情，计划啊。然后办的活动啊，做记录啊，或是预告啊，这样子撰文报道。所以放学之后，我们都会到社团去活动，去上课，上编辑的课程，上传播的东西，然后举行一些活动，像是辩论比赛啊，然后当然还有一些是休闲娱乐。打桥牌，看少年快报，看漫画，看城市猎人，都是在社团里面，所以其实对于社团的那个感情是蛮深的哈。那我们可以看到前面这一栋是新盖好的国中部的校舍，这一个是国中部的校舍，以前国中部叫明德楼哈。不晓得新的这一栋是不是也是叫明德楼？
然后我们来到这边就是这一个空桥是连接新北楼跟西楼，我们上去西楼看看好了，我还蛮想逛一下西楼的。之前有前一阵子有一部很夯的电视剧叫《想见你》，那《想见你》里面他们有那个就是在片头还有要进广告的那个画面啊，有一段是男女主角在一个很长的长廊，但他那个就是在附中的西楼拍摄的哈，等一下带大家上去看，在二楼的那个走廊。不过剧情里面没有那个没有在附中发生的剧情，只是单纯他可能是想要呈现的一个画面，所以特地来到选择附中这个地方来拍。现在这边是西楼的一楼。是我们的洗手间哈，它的整个的陈设还是我们读书的时候那个样子，不过小便池当然是有换新的，但就是这个样子哦，一个洗手台，现在来看已经有一点古迹的味道了，包括这个木头的窗棂，然后木门，厕所是木门的，这个洗手台就真的很有历史感。我想到好像北投温泉博物馆里面好像也是长这个样子，这是洗手间，西楼洗手间。那我们前面看过去是西楼一楼，我们到二楼看一下啊。哇，这个墙面真的是，这是壁癌吗？斑驳成这样。这里有一个是有好一整排的哈，就是班号跟你的届数的对照表，还有毕业的年份。例如说这边第一届哈，1948年毕业，那当时只有两个班，好，我们的班号是一直排下去的，像我是651班，哦，然后1949年第二届。就是345班三个班毕业，这样子一直排下来，然后我来找一下我那一届的给大家看，在这边，我是1990年毕业哈，那今年2020就是毕业30年后，我们就办这个30回复的动作，回复中，我们是第50届那。从644班到669班收的这一届，我是651班，哇，这个已经排到哪里了？2009年毕业，应该后面还有没有？啊，这应该是国中部的，这应该是国中部的的那个，因为我们附中还有国中部。应该是国中部的届数跟班号。啊，这边是校史室哈，现在没有，应该是没有开了。看看，对，是锁起来的，所以校庆的时候会开哈，那里面就会有一些附中的历史还有文物的陈列展示哈，奖牌啊、奖座啊、历届的纪念书包啊，还有一些制服啊。刚刚前面提到那个想见你，他们里面有一个画面，就是在这个西楼这边拍摄。这个长廊其实是很有感觉的，尤其当太阳从窗户照射进来的时候，然后或者是有个人去倚靠着窗户在那边看着窗外，那整个画面都是很有味道的。哎，我们来看一下外面，往东看哈，我们可以看到
哎，对面可以现在可以看得到，台北101的塔尖哈、哦，然后下面这一大片草地哈、哦，有时候一些康乐活动啊，或者是童军社团他们的一些成果的展示也会在这个草地上去进行。前面锁起来了。以前我高一的教室就在前面出去左转第一间高一的教室，然后那个时候我们社团附中人社大概就在这里吧，可能是这一间吧，就在这个地方，所以下课马上来社团很近。啊，这边前面锁起来了，我们就只好再从刚刚的楼梯下去。中间通往中正楼的门也关起来了，这个通往中正楼的门也没有开。我来看看我们那一届的同学现在他们走到哪里。校旗，班旗，班旗。好，那我过去下去。啊，他们要我过去。这风吹来好凉哦，很舒服哦。那个90是不是倒数90天了？距离毕业还是距离毕业还有90天吗？还不是，还是距离什么考试还有90天？有啊，我刚才在那边拍你们啊。我们班的你没拍啊？我们班在哪里？哎，徐汉翔，哎，这是我高中同学，这也是我高中同学啊，651班的小李。来，我们来合车拍一下，来过来，站，30年啊，哎，遇到我们651班的同学，看这边。看到没有？耶！好，好，你是在直播、啊？对啊，我在录影啊。直播，上电视。你不是我们班的吗？拉开来，哇！这是原本的那一面吗？不是。哦，你去做的。我去做的。你过去啊。那个谢佩璇来，我们班要合照，你过来帮我拿了，你还去那边拿着，
快点快点，我要过去，拿好拿好就好了。你这是什么直播吗？好，我拿好就好。那我可以讲话吗？啊！哎，录音可以听得到哈，一群六五一的中年大叔来到校园。好了，是。不会不会，哎，你帮我跟他们合，跟你们班合照，哎，叫人家帮我们合照一张好，跟你们班。那你要请那个。那我想跟我们班合照，对不对？那我要麻烦一下，谢谢你，就拿着对着就好，我现在在拍影片，就对着就好，就这样就好了。谢谢你拿摄影机，谢谢你，谢谢，啊、谢谢。今天我们班有二十几个人吧？有啊，还算蛮多的，21个，可是场馆不去啊。为什么？什么？我不去。这位是曹安凯同学，他不去参加。我要对世人昭告。来，过来过来，常常来。哇，好欢乐的氛围，很开心。然后，好，这边另外这是，他们是656吗？665。欢迎欣，你是哪一班？665啊。哦，665，665哈。来，中指啊，中指啊，快点。这位是我们，这位是我们这一届最有钱的。哎，今年累月都在做环游世界，搭着船，最近才刚上岸而已。对，刚下床啊。这样拿下来。哦，好，谢谢。哎，打久了。对啊对啊，我是附中的，那个1990年毕业的第50届师大附中校友。那今天就是我们毕业后的第30年，毕业后30年，2020年，然后我们附中已经有应该有6-7年这样子的活动，就叫做30回复，就是毕业30年的那一届同学会办一个整届的同学会，好，大家就是找一个地方一起聚餐。那本来我们今年的活动是办在4月11号，就校庆的前后日子，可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我们就延后了半年哈，到今天10月24号，大概晚上会过去聚餐的地方。那在聚餐前，我们就先约了一些同学，就是如果想要回来附中开的同学，就可以在今天下午4点的时候，我们在校门口集合，然后一起回来。好，那我想今天这个直播就到这边告一段落了哈。然后我也过去跟我同学聊聊天这样子，那我们。好，谢谢各位观赏直播的朋友，还有我们附中的校友们。好，谢谢你们，谢谢各位，然后祝大家有个愉快的周末。OK， 拜拜。附中今天也不是附中的校庆哈，所以讲附中生日快乐也很怪。不过我想要唱几句附中的校歌哈。附中，附中，我们的摇篮，满天烽火，冲进在台湾。OK。
我爱附中 ，OK， 拜拜。专业的在这里，算是大师级的，就神级的。好，我再拍一下，拍一下你们要跟这个，这是我们班的同学要跟我们班的校旗跟校牌一起合照。哎，等一下，我要来一张，等一下我要来一张。来一张，一二，啊，来一张。你拍过吗？还没。你拍过了？那等。很明显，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我要过去拍的时候，哎，你可以帮我拿着摄影，哦 okay、摄影机。需要帮你做一点介绍吗？啊，不用不用。这是我们的张哲森同学。不用不用介绍，因为麦克风在我身上。OK 。因为等一下你讲，你收音不进去。好好。等一下，等一下，下一个帮我拍。摄影师要进去吗？可摄影师可以进去吗？谢谢。好，我们要结束今天的直播了。刚刚又在加拍了一段我们班的同学跟我们的班旗班牌合照的画面。哎、欸，你们要不要唱校歌啊？会不会有一点怪？啊，呼喊一下吗？哎、欸，各位同学，我们唱一下校歌好不好？没有人理我。啊，小丽，小丽，请发，快点发声一下。附中，附中，预备，唱。附中，附中，我们的摇篮。满天烽火，创建在台湾，雨伞给我们领袖雄起，东海是我们国的海战，我们来自四方，我们更有点大声一点，砥砺学习，翻天地破，我们是新中国的中坚。唱校歌，美丽的英才，扶起时代重担，负重起却不怕艰难，复兴中华，象旗在明天，把负重精神照耀祖国锦绣河山。谢谢。结束直播，拜拜。